冷战之后，在美国的主导下，西方对俄态度可谓孤立与压制并举，双方之间的正面对抗一直持续至今。更令俄罗斯人恼火的是，西方媒体一边高喊俄威胁，一边又唱衰俄军武器装备。也因此，就在前不久，普京总统盛怒之下公开一批先进装备，其中苏道57在实战中空射隐身巡航导弹并击中预定目标的视频，使其成为续 F-35 和 F-22 之后第三个投入实战的四代战斗机，同时也证明俄罗斯仍有实力为军队提供一流武器，俄军因此士气大振。然而就在俄军民为此感到自豪之时，西方媒体又做起了鸡蛋里挑骨头的老本行，发表文章对苏道57的缺点进行嘲讽和贬低，甚至还有美媒体称美海军舰载机的 F-18 最新改型极有能力击败苏道57。据悉，前者服役于1981年，作为美军航母的主力舰载 F-18 确实是一款性能优秀的三代机，但毕竟和苏富57相比存在代差，显然美国媒体有夸大其词的嫌疑。而对此类言论，俄军当然也见怪不怪，索性再公开一款苏57的王牌配套武器 K-77 中远程导弹。该弹是在 R-77 的基础上研制而成，同样采用极具特色的网状尾翼，这种布局能使导弹机动性显著提高。此外，根据俄公开的资料， K-77 将配备64单元的相控阵导引头，每个单元的天线阵均可独立完成跟踪和搜索，这使 K-77 获得超强抗干扰能力。全新设计的处理器则使导弹自动完成搜索和打击过程，如果再与头盔瞄准器配合使用，苏57在空战中将大占优势。虽然相比前苏联，俄军常规武器的更新换弹远不及从前，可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仍然可为军队体系化的提供配套装备。看明白这一点，西方媒体自然是要选择保持沉默为